厕所都是现场直播，而牢房属于悬浮于空中，想要逃出去简直难上加难。监控也是成百上千个，尤其是这种圆形监控，它可以360度无死角观察，随时进行移动。而禁闭室更为可怕，永远开的是强光灯，一旦被关进去，眼睛直接就会被照瞎。在整个监狱中，狱警甚至都比囚犯要多，他们全副武装，头戴面具，为的就是防止他们和囚犯沟通。于是龙哥忍着强光的照射下，发现了地板上的钢钉，但越狱需要有帮手。话音刚落，一个不怕死的老汉就上来搭话。经过两人的一阵交谈，得知能带自己逃出去，但前提是必须让老汉找到一块金属铁片。为了重获新生，他找到典狱长，不停开始嘲笑。一气之下，狱长直接让人拿水管往他嘴里猛灌，导致老汉差点命送黄泉。借此机会，还是顺利拿到排水盖上的唯一一块铁片。拿到铁片的龙哥表明自己是越狱专家，并将牢房的结构讲得淋漓尽致。发现这里的建筑全是纵向的，说明他们是在最下面，而禁闭室的地板很有可能通向上方。他们说干就干，故意引起一番混战之后，将他们顺利关进禁闭室。